记一段正能量科学幻想和终将告别的春天。李成鹏。前苏联有一个天才科学家叫李森科，坚信世界上有两种科学，科学和无产阶级科学。他否认了境外反动科学家孟德尔·摩尔根的基因遗传学，发明了获得性遗传理论。这个意思就是，如果持续进行外部物理干预，就会获得你想要的遗传结果。比如，让你爹天天练腹肌，你就会遗传腹肌。即使你没来得及遗传，只要坚持下去，儿子也会遗传腹肌。渐渐的，儿子两块，孙子就是四块，重孙子就是六块，一代一代坚持不懈，你重孙子刚一呱呱落地，好家伙，两排杠铃齐展展的长在肚皮上。李森科老师一生致力于人定胜天的物种改造，嫁接苹果和柿子就能得到苹果柿，嫁接西瓜和南瓜就能得到西南瓜。按照这个理论，土拨鼠和鳖结合就会生出土鳖，沙皮狗和比目鱼结合就会生出著名的品种傻逼。大家知道，其实最后一个物种现在已蔚为大观，像连月一样爬满社交平台。跑题了。李森科毕业于一家农业学校，从未系统学习过遗传学，典型的民科。当时粮食紧缺，他听父亲说霜冻的种子可以增产，就下令农民种植冷冻过的种子。虽然实践证明这纯属扯淡，但他深受斯大林喜爱，因为有助于提升苏维埃的士气，于是火箭般的成了苏联科学院院士、列宁农业科学院院士、乌克兰科学院院士，还当上院长，被称为全苏科学界红衣主教，真理般的存在。曾有300多位苏联科学家站出来指出获得性遗传理论的荒诞，画家作家也在报纸上讽刺，但李森科老师只用了轻轻一招就解决了这场科学争论，把他们家流放到西伯利亚去。有些报纸油墨未干，还没上街头报摊，就被李森科发现并把总编闪电般的送到了西伯利亚，这就是最早的一批闪送业务。有一次他又在会议上宣扬获得性遗传理论，有个叫朗道的愣瓜站起来请教，您的意思是如果我们割掉每一代牛的耳朵，总有一天能培养出一种不长耳朵的牛？李森科回答，当然，正是这样。朗道恍然大悟，啊，很好，既然如此，为啥每个女性生下来都有处女膜呢？人们脑子嗡嗡响了几秒钟，对，就和你现在一样，哄堂大笑。这是段子，没人敢这么羞辱他。李森科继续推广获得性遗传理论，继续流放着反对他的科学家，直至那个节点。科学遇上政治，就是杨志遇上牛二。每当我看到叶才德这名字，就会条件反射联想到某个顺德电饭煲厂或者福建红木家私的土老板，这名字实在有画面感。我甚至幻觉他一边哗哗包浆着小叶紫檀手串，一边大谈企业如何把握机遇纵深发展。对不起，是我肤浅了。这个北漂青年前两年还是丰台区社区医生，现在已经以国务院防控专家身份与上海市领导们平起平坐，出台硬隔离等政策，决定2500万上海人生死。这故事太他妈励志了。有个脊椎病患者吃了多年药都未好转，痛苦男人偶然来到小叶的诊室，小叶只用3针就治好了他，
从此小叶神奇的医术就得到大家的认可。这么牛逼的情节只能从金庸小说那儿看得到，还必须得是胡青牛这种顶尖高手。据悉，北京奥运前夕，博尔特被一辆卡车撞飞，正当他面临高位截肢痛不欲生之时，叶医生飘然现身，只扎了三针，博尔特忽然站起身，撒丫子就开跑，一路从牙买加跑到北京，交警拦都拦不住，就勇得北京奥运冠军。这几天，上海正向病毒发起最后的伟大总攻，有包括而不限于叶才德这样的科学家们一定会创造奇迹。你看，北蔡南新六村地上全是消毒片，大白们拎着桶到处撒，打开下水道盖子直接往里倒。人们上午是担心汽车轮胎被腐蚀，晚上已无暇顾及轮胎们了，因为下水道冒出白烟，房间里充满刺鼻的味道，头疼，喉咙痛，刺眼睛，孩子们开始呕吐，很多人出现症状，九条命的猫都上树了，洪荒以来老鼠们都吓得窜出来了。比起护士被活活憋死在自家医院门口，小提琴手疼得从楼上跳下来，小孩因等待核酸被鱼刺卡死，活着的老人被送去火葬场，死去的人因为没有核酸证明被拒拉殡仪馆，撒几粒消毒片其实已并不叫人悲伤，最多发出几声无耻的笑声。毕竟著名专家李道葵说了，过去两年防疫已让每个中国人增加了十天寿命，把李道葵关十年吧，可以增加50天寿命。历史是任人打扮的婊子，科学是任人解释的嫂子。有居委会嫂子就表示，不让一只阳性苍蝇飞过去，估计把病毒当成性骚扰的广场舞大爷了，坚守节烈就能消灭它。按说病毒不是活体而是蛋白质，离开宿主只能生存很短时间，奥米克戎致死率比流感还低已是医学常识，可网上却那么多人点赞嫂子，并买一赠一，再次声讨缪小辉、张文红这种50万行走。很奇怪，在这个国家，私人看个脚气恨不得都得挂个顶流专家号，这么重大的公共防疫问题却相信居委会嫂子，你说国人到底是惜命还是草菅人命？常有人感叹五四运动带来了德先生，却没有带来赛先生，是我们百年来的悲剧。这话流行很久，乍听有理，可从洋务运动开始就注重西方科技和火器，中体西用，不正是重西技聚以礼？看过文艺复兴、工业革命就知道，赛先生的前提是德先生，没有真正的德先生一定没有赛先生，却一定会出现大量的李森科先生。大白们破门对电脑衣物字画粗暴消杀，百岁老人被拖走，两岁小孩被隔离，为照顾癌症母亲企图居家隔离的男子被反剪着双手押走。纵观这两个月的上海，看着看着就哭了，哭着哭着又笑了。他们为了仪式感，下令业主一起往下水道灌注二氧化氯，就起化学反应了，痴痴冒着白烟呢，狗都熏晕了。还有一天，他们居然抬走了渐冻症患者，是的，渐冻症，这真是科学界伟大奇迹。不少上海市民跑出来恶意普法和科普，可人民日报早就说过，企图以法治来削弱党的领导是痴心妄想，所有的科学问题也都是政治问题，企图用科学反对正确指导就是白日做梦。别以为领导不懂法律和科学，
别以为斯大林会真相信李森科。斯大林生在农奴家庭，小镇旁边就是农田。赫鲁晓夫也生于贫农家庭，从小亲眼看过种地。如果他俩相信冰冻的种子埋在地里，小麦就会增产，就该相信冰糖葫芦埋土里能长出更多的冰糖葫芦。别误会赵高，真以为那是一只鹿，他只是看你服不服。别以为太阳照耀着亩产两万斤，老人家只是看谁更忠心。老白说，我们马戏团巡狩只有三个步骤：一，减少食物供给，饿着他们；二，有谁因为饥饿闹事的，就关起他们，隔三差五用高压水枪冲他们；三，保持情绪稳定的，就适当奖励他们，很快就能得到一群听话的他们。老白半辈子跟野兽打交道，却比我们都懂人性。你看，在家里封一个多月，终被允许放风的历史学者萧公琴就写了一篇文章，大谈放风的喜悦。这种出奇的宁静倒还别有一番趣味。我拍了张街景作为留念，这是上海建成100多年以来未遇的奇观，解封之后就再也看不到。开始我以为他在反讽，后来发现不是，他依依惜别后便批评了对现状不满的极端思维者，将批评他的人比作杀人如麻的罗伯斯庇尔、波尔布特，并教育人们要乐观。我每天总是在高高的垃圾堆上看到美丽的太阳升起，不懂苦难中的浪漫和潇洒，也无法理解真正的人生，做一个乐天知命的人，超越左右极端。肖教授站在垃圾堆上教育别人要乐观看太阳时，肯定没有想起那些死去的人。天哪，萧公琴从大学教授变成马戏团的宠物，居然只花了第一个步骤。训教授比训兽还省人工，这真是训兽史的一大奇迹。美中不足的是，萧教授只是片面教育人民要乐观，建设性明显不足。为什么不站在科学角度为防疫献计献策？我有一些正能量的科学畅想如下。一，鉴于排队做核酸存在交叉感染风险，随着恶意普法和科普，人群聚集亦有群体事件风险，且人工成本太大，挤压了利润空间，开发一款电动牙刷，每日刷牙自测核酸，及时上传结果，该牙刷由官方指定渠道销售其他牙刷视为非法，此举将大力创收。二，鉴于存在少数不刷牙恶习者和牙掉光的老年人，第二步就将开发出全民电子假牙，只于每人嘴中24小时监测，如一遇阳，电子牙便自动咩咩蜂鸣并辅之以电流，届时满大街会出现面部肌肉痉挛咩咩怪叫的家伙，请不要惊讶，我们只是用科技手段破其羞愧难当、疼痛难忍，自动跑去方舱，且只有方舱有解除电流的密码。对了，本产品付款分月费、季费、年费，为避免有人蓄意破坏产品，押一付三，并收取一定的磨损费和漫游费。三，电子假牙尚不够深入人体，核酸未必准确，第三期将开发出划时代的经典产品——电子菊花栓。该产品具有检测准、隐匿性强、采样方便等诸多优点，也规避了钢式的不雅画面。具体方法是个体差异，塞进菊花5到8公分，24小时检测，24小时上传。为避免个别人逃避安装，即日起乘坐飞机、高铁、大巴、地铁及各种消费，只能凭此扫码，屁股一撅，扫码成功，不安装者不得食亦不得使。
鉴于人体排泄通道具有一定腐蚀性，设计之时就考虑到更换机制，分月抛型、季抛型、年抛型以及终生固定型，标配、升级配、豪华镶钻熏香配。该产品属于自费，但四大银行诚挚提供按揭。在房地产日益低迷之际，房贷让位于刚贷，形成真正的刚性需求。四，不要以为此发明就是终极目标，错。最终我们会开发出一种芯片羊水，只要妇女一怀孕就注射该款羊水，纳米级芯片会进入胎儿正在生成的大脑血液肌肉，不仅具有100%的检测效果，且可以促使其分娩后思想正确，表情阳光，未经批准再饿也不会在阳台上敲盆子，更不会高唱国际歌，且伴其一生将自动生成各种加强针、超强针、极品超强针。其实疫苗概念已落伍，我们的理念是用芯片管理人性，改写人性，最终超越人性。按照李森科的理论，子子孙孙后获得性遗传，宝宝一出生便露出胡锡进般的诡异微笑，问爸爸我要看新闻联播，慢慢的我们就成了优质变种人。回到现实，昨天走在大街上，阳光刺眼，忽然想起有人说他幻觉路旁电线杆子是一根根做核酸的棉签，不由得嗓子一紧，又心中一凛，听保安大哥正大声训斥一个年轻人，说你呢，往前走，不是得保持2米距离吗？哪他妈那么多废话，往前走，再走。人们低着头默默排队，茫然无措却井然有序，他们已经习惯这样沉默向前走，低头看手机，统一而默契。他们只比1937年胸前带着黄色六角星的人们多一部智能手机，手机上正弹出新闻，严控非必要出境，非必要不出户，非必要不出小区，非必要不出国，非必要不出声。心头竟升起藏密音乐，袅袅传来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，非必要不出声，非必要不出世，非必要不出宫，足够躺平。可是你无法躺平，李道葵说，为了保住产业链，应该让工人们吃住在厂子里，一边生产一边隔离。看，韭菜不够用，专家恨不得韭菜不需要光合作用。越来越多的人发现生活不再滋润，越来越多的人叨念起润，那句虚拟的你吃了吗，渐渐被务实的你润了吗代替。老板们见面也不再计算打了几个小鸟球，而是小心翼翼算计你现金流还能撑多久，下个月吧，那把房子抵押了吧。其实啊，上个月已经抵押了。那找你女朋友帮忙撑一段时间吧，她已经走了。花样年华说，很多事总是不知不觉就来了，其实很多事也总是不知不觉就走了。你的钱甚至比你的女朋友还先离开你。我的一个做外贸加工的朋友，疫情期间厂子遭遇大火，损失了几千万，但不准上报保险公司这么多损失，因为上了一定数额，当地官员要被追责，他只能自我承担，一时欲哭无泪。一时间望着那一把熊熊大火，不由得想起一件事儿：林冲火烧草料场。林毅夫说，
中国经济迟早要超过美国两倍。如果还有史记，太史公还活着，当记下以下两段对话，一段是训诫李医生：如果你固执己见，不思悔改，将会受到法律的制裁，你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另一段是大白训斥阴性年轻人的，说你要不配合，会影响你三代。我，这是最后一代，谢谢。两段，共48字的对话，寥寥的，竟写出了漫长的防疫史。从明白到活明白。有一个小小的消息，中国已经取掉明年主办亚洲杯了，这并非一则足球新闻，不知你是否活明白。陈宝成兄弟传来几页书纸，上面是李慎之先生的回忆。那是1949年刚解放上海的时候，天气挺暖和的，我们进了上海，秋毫无犯，甚至晚上我们大兵都是睡在大马路上，一点儿都没有打扰到市民的生活。那时候心中充满理想，一个民主自由的中国，一个全新的未来就要开始了。你可知道，那一天早晨在上海的马路上醒来，看到阳光的一瞬间，对未来中国充满希望的感觉吗？那是1949年4月初，行将败落的南京，胡适打开机舱门，见竟无几人，泪流满面。一瞬间，胡适明白，那是他终将告别的春天。